我们都看到这些人收钱了，可钱怎么出去呢？来，若芳，有没有可能是艺术品？就应该说、因为我们之前讨论过，有可能是虚拟货币嘛，有没有可能在冷钱包？这个我们讨论很多了。但我看到你提出了另外一个不同的观点，有没有可能是艺术品？其实，在之前 Grace 就有曾经爆料过，说柯文哲有收过非常多企业大佬的一些艺术品。但是我们知道，就是艺术品它的价格上面来说，它其实价值有高有低，高的真的是你会吓死的那种金额。但是很多像包含说很多在做洗钱的一些动作的时候，很多人是用什么？是用艺术品，从国外印了艺术品回来之后，它是用钱用艺术品来做洗钱的一个方式。那柯文哲他就是。我们都知道柯文哲他有廉政公署的这样登录的这个公开透明的，他从在上任之后，他收了2329个艺术品哦，不是艺术品，那个礼物啦，礼物礼物，但是依照规定来讲，就是如果说你收的这个礼是跟市政府有一些对价关系或利害关系的，这一个收礼的物品，他必须缴到政风单位去。好，那我们看一下柯文哲在2018年9月21号的时候，他去了这个，他是写企业总部，但是是写说这个我们有问主席创办人，我们就问这个是哪里，他就沈圈圈，他们说是沈圈圈，是沈庆金，他去了金华的总部去做企业演讲，我还回去对照了一下他的行程登录上面有没有这个行程，没有。没有，然后我再问说，那这个字画到底是什么东西？好，那市政府说不知道。我说那不知道。我说字画现在长什么样子？没有人知道。我说有照片吗？没有。我说那字画在哪里？他说不在市政府里面，柯文哲带走了。大家还记得可以这样吗？可以吗？当然不。按照规范来讲，金华城当时2018年的年初1月18号，台北市政府通过了560的这个容积，但是没有保底那个120,000平方的这个面积、所以在2018年的9月6号，那时候金华城就提起了行政诉讼，去告了市政府。你告了市政府，你9月21号你还去金华城演讲，还收了这个礼。照规定来讲，这是不是有利害关系？因为对方还告了你，在9月6号还直接提出了行政诉讼，你9月21号还去人家那边演讲，我不知道你是要演讲什么哈。然后呢，这个字画现在就不在，就带走了。照规定来说，这是入库的嘛？这个应该要缴到政风单位去，因为我们有利害关系啊。可是这个字画到底是多漂亮，还是多么的气派，还是多么的重要？就你把它带回去。大家还记不记得那时候的这个英国代表团来到台北市政府的时候，送了一个表，怀表。怀表。柯文哲讲人家那是，他说人家是破铜烂铁，他说是破铜烂铁。金华城沈庆金送的字画。你把它带回家，所以大家就说：“哎，这个字画表示这个字画呢是谁写的？柯文哲的眼里不是破铜烂铁，它是非常重要的，是还要把它带回家嘛？因为对柯文哲来讲，他觉得不重要的哈，他这个真的就摆一边，就如同这个怀表，他就觉得不重要，他就给人家讲成形容成是破铜烂铁嘛。但这个字画，沈清清送的字画到底有多重要？不在市政府，而且你只登录了这样子的一个内容，你为什么没有缴交？人家9月6号还对市政府提起行政诉讼，有利害关系。你9月21号去收了这个字画，结果你没有缴交出来。我觉得这个是让人家觉得很匪夷所思的地方，就是你前面1月18号的560通过，虽然那个120,000平方没有过，但是因为。这一个沈庆金，他们当时在郝龙斌时代就392，一直要突破到560，一直被卡关。就是你柯文哲在1月18号的时候给人家通过了，过了这之后，但对我们来讲，他是不是有一个前金后谢的一个概念？因为他可以用现金或者前金这个部分，他可以用现金，像我们讲现金、虚拟货币，亦或是各式各样的方式来给柯文哲。那还让你把这个字画带回去，所以我觉得柯文哲当时像如果说那个 Grace 讲了这么多，就是哎呀，他可能收了很多的艺术品，那这些艺术品为什么在这个行政登录上面都没有？那你的东西到底都去哪里了？那字画到底是谁写的？然后这么重要吗？让你可以把它珍藏在身边，把它还带回家？我觉得这是整个金华城案件中，他连续非常多的巧合，非常多的拜会，非常多的一些会面密会，我觉得这才是很重要的中间的一些关键点、好像沈庆金这种在黑白两道
在商场上打滚这么多年的老奸巨猾，我相信他如果要送钱给一个人，他有108种方法可以送啦，哪是我们想象的提一个什么水果盒啦，还是提篮啦，还是行李箱啦？那是108种其中之一啦。对啦，可能不是我们想象的啦。好，我们再来听王世坚的爆料。每一个月最晚2个月啦。这些建筑商都会吃饭呐、啊，对，都会吃饭，几乎每一场都参加，连柯文哲都来跟我们假崩。8年每个月建商的聚会他都参加。你曾经在有一次质询上直接跟他说，意思就是说你跟财团就是距离很近。对，那时候我就是提醒他说，近朱者赤嘛。嗯，那下一句我就不好意思讲哦，我倒不是说建商就是墨，对，当然。但是你接近有钱的人，你会往奢华的那一面去想，我也想达到那样的境界。建商的参会无意不语啊，哈，那为什么呢？因为建商熊喝呀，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建商需要跟市府打交道的案子太多了，对啊，像沈清杰计划城案不就是都更案吗？好，当然不是都更案，应该说它是改建案啊，哈。那像这种改建案啦、都更案啦、湿地重划啦，那个是钱最多也最有肉最有油水的嘛。所以我们回来讲，其实建商很有可能就是柯文哲的基本金主咖啦。那他们付钱就像刚刚说的，也有108种方法，也不见得直接就拿现金给你嘛。比如说，哎呀，我这个总部要装潢一下，你来替我处理一下，没收钱这样也可以啊，干不是？刚刚议员讲到一个例子，我讲一个反差。有一次这个疫情的时候，柯文哲去关心万华的居民，然后有一个阿嬷，她开一个杂粮行，就卖五谷杂粮，然后她自己炒了一袋花生，然后看到市长就已经准备好，很兴奋要给她，她没有收，柯文哲没有收，转过头来就给水户，叫水户把这个花生退回去。哦，我那时候就很感动，说，哎，原来你柯文哲是连花生都不收的人，可是议员帮我解密了，原来你只收字画不收花生啊，就是说就是这些贵的东西哦，达官显贵送你的东西啊，阿嬷炒的花生你不收，所以我还是被他，但是字画你还带回家了，对，还带回家啊。其实议员没有讲的是，我不是说柯文哲这件事啦，那一些画廊是不是就是中国大陆很习惯的洗钱手法嘛，就送贿赂的时候送一个字画，然后官员拿到另外一个画廊去把它兑现嘛，因为这个就是从 A 手上拿到，然后去从 B 兑现，这是很惯用的手法。甚至是说，像 Sotheby 啊、Christie 那种大的拍卖行，他并不会透露买家的这些资讯，他也不会透露这个拍卖品从哪里来，他只会帮你拍出去。那拍出去是谁来付钱？那就是那个大那个秘辛呢？那就是秘辛了嘛。那所以我觉得柯文哲拿这些艺术品真的是非常非常不适合。那甚至你还在这个官司期间还去竞选他们卫经总部，然后去演讲，然后拿这些东西，这个不就是检察官现在要查的对价关系吗？好，那冠冕他有什么样奇奇怪怪的募款招数啊？很多招数啦，就是说其实他的套路就是这样，他反而是不怕花钱，因为花钱的东西他有很多名目来募更多钱。比方说竞选总部要装潢，他可以找5个人一人募300万，装潢花300万他还倒赚1200万，是不是这样？然后这个是你的预测还是他真的发生过？真的发生这样啊，就是说你可不可以举我前一个党员，他在这个桃园选举，他选议员，然后他陪着这个赖香伶啊还有邱佩玲去拜访企业，然后那时候企业就有答应说要帮邱佩玲就说我要帮赖香伶募款。那后来有简淑培议员就说出来，其实私底下是这些人帮号称帮议员跟候选人募款，可是后来这些钱都进到自己的口袋里面。昨天我们讲到，就是议员其实是募款的人头了。对啊，这个就是剥皮酒店嘛，哈，就是说剥皮酒店，对，剥皮酒店啊，就是说一排这个。所以民众党是剥皮酒店。当然了、啊，你不是就利用这些候选人、你参选人这些对于政治的热情，然后你把它卖给你的金主嘛，然后最后钱没有进到这些参选人的口袋里，议员的口袋里，然后进到你自己那个这个开酒店的这些老板的口袋里，这个不是就剥皮酒店的翻版？而且你们地方上的很多议员都变成 Coker 妹啊！哦，对啊，对啊，就是 Coker 妹哦！啊，叫人去打电话讲，我们现在要那个装潢这个什么总部，还有什么东西啊？啊，叫人去 Coker 啊！这是地方上，柯文哲之前还点名呢，听说什么？听说地方上有谁好像很有钱。所以叫这些 Coker 妹去找谁谁谁这样子来剥皮，主动去 call 啊！所以很多人捐钱的时候，臭咖喱渣。我有听过一个传闻，来问一下冠冕，因为他自己在
核心圈里待过一段时间哈。冠年，我听说了哈，柯文哲有指定每个人还有扣打的，据说一个人呢至少要找到五个金主是吗？他会是这样，他封闻到地方有哪些金主或建商比较有钱，然后他就可能会叫地方可能要选举的人或者主委去跟这些金主去接触，然后跟他们募款。那我在地方党部当过执行长，我们的募款方式是每家每户去拜票，比方说，哎、欸，关姐，你家有五票，然后给我们两票好不好？支持第三政党，然后或者说，哎、欸，这是我们小额捐款的账号，你就麻烦汇到这個，这是我们募款的方式。可是我听说柯文哲是有指定某些人去接触建商或者是大的金主企业家，然后去有募款承认额度，那这些都会被当作 KPI 来检讨。如果还要当作 KPI 检讨？对啊，如果你没有募到这些金额，其实就会被会议上视讯会议上拿出来被检讨啊，就说你这个党员人数不够，募款金额不够，然后你这个主委可能会掉脑袋这样。还当 KPI 检讨？当 KPI 检讨，这个是事实啦啊，我说的本来这个可以被检验嘛，然后再来是。我徐府在前天就说，柯P不是要花100万搞一个媒体，而徐府证实这个媒体叫做 KPTV 的 A App， 就是要做一个手机的 App 应用程式。然后当然就是一方面拿这个观看人数的资料嘛，一方面他又来了，就是这个 App 可能只要花100万，他找10个人，然后一人出100万，1000万，他还倒赚900万一样。然后其中一个吹哨者就说。因为其中一个要引入的金主，他有港资跟中资的背景，然后被其他的这个投资人听到，他们就说：“哎，买，再买，再买。”这个中资跟港资是绝对不能拿的，对，是绝对不能拿，拿了有可能被国安法办啊，还是这个中资介入选举，这是很可怕的事，所以这个事情才停下来。不然以柯文哲的性格，这个100万的这个 App 其实可以帮他。募来更多的钱，他是乐此不彼啊。所以就是说，他是一屋多卖的概念。他比如说，我被总红说要一百万，但是我跟每一个建商都说，我说要一百万，结果可能 QQ 几千万，那我可能。人家通常说我今天要一百万，那就是只要募到100万或者多一点，他们就停下来。对，伊唔是，伊唔是哦，他这个你，我说要一百万，你一百万，伊一百万，伊一百万，大家都伊拢讲讲。拢输了一百万，结果呢，天天可能超过一千万。而且很多他同样也为什么你知道吗？他想说这些人跟他都不认识。不认识的人，伊嘛敢打电话去甲偷钱耶？不认识的人，对啊，因为下面人就是说柯文哲一贯啦，陈英柱伊都无熟悉啊，伊嘛是甲偷啊。但是陈英柱他有透过追求啊，干么事？问题是追求还是敢那砍山啦？啊，这就不认识他嘛。那同样的道理啊，冠廉你们他可能爱不认识那个人，爱跟冠廉讲说，你咧干那做嘢？你去甲偷去甲讲，啊，打着我的名号去啊。啊、所以很多人捐钱捐得心不甘情不愿啊，那个调查局不是还叫他去访问做笔录的时候，我多少讲搞个也看戏就是安尼，伊讲真正是讲，我介也无熟识，我关钱是讲，你都已经来车啊。你看黄崇仁哦，黄崇仁自己讲哦，你不要看柯文哲的个性，看起来好像什么亚斯伯格症啊，比较木讷，比较不想跟人交际。黄崇仁讲，伊底个卡点位，卡点位，告伊拍谁，他才捐给他。其实黄崇仁自己讲，他说他是挺赖清德的，他没有捐，他没有捐，他没有给钱哦。对了，他那个等于是捐，他帮他介绍了一个案子200万嘛，给木可哦。对，伊讲伊底搞我卡点位我多啊，但是我是挺赖清德，我不好意思直接给他钱，所以我只好介绍一个200万的案子给他。听起来柯文哲是很有这个商业头脑的啊，他好像把一个政党当成一个公司来经营啊。但是这个如果这个钱若募来的钱，假设真的是进入到民众党，真的是用政党我来是去回馈这个社会，我来扶助这个社会，我觉得是可以啦。问题是有可能没有进到民众党，很多听起来好像很多都没有啊。包括那些做人头的议员募来的钱，都到他 USB 的账户了。柯文哲曾经讲过，他当市长的时候曾经讲过，他说市政府应该要用企业化经营，所以他常常会有一些 KPI 值。所以你看他的概念其实就是政府单位是在造福市民，然后建设台北市，但是他就觉得。这应该要企业化经营，所以你说他把木可把政党当作企业化经营落实了，我觉得他非常非常的落实了。所以你看柯文哲，他其实在市政府的时候，他不管定 KPI， 那我相信他在这一个刚刚冠廉也有讲到说，哎，是不是他对于政党的经营，我现在要募款，我的 KPI 值我设定这些人啊，我这一个譬如说黄崇仁，我就是要募到，他就使命，他就觉得我就是要这个多少，这个多少，这个多少，然后或者是议员们要帮忙募到多少。
他可能都有设一个 KPI 值哦，因为柯文哲的惯例，他就是喜欢把所有的事情变数字化，所有的事情列为 KPI， 大家都要达到那个数字，才叫企业化经营。好。